要跟大家讲一下这由来啊。你们听过格雷吗？有。他们五月天有唱一首，跟他们一起唱那个，然后那个因为日本人唱歌不是哭腔很多吗？然后都会有一些很重的音，我也不会讲，我直接唱给你们听好了。这个算了啦，我跟人家 reverse 没关系。